各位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再度收看《操盘高手》，我是高宪荣。您现在收看的节目是我们在10月5号跟大家所做的专业台股报告，继续提供大家最专业的解盘分析，希望对您的操作能够有所帮助。当然，也都欢迎大家，当缘分到的时候，让我们一起来征服股海，共创双赢。好，我们先来看到美国股市在连续两天出现报复性反弹之后，台北股市也连续两天，礼拜一还在下杀破底，这两天各自涨了200多点，盘中今天还一度大涨325点的幅度，当然下半场有点这个拉回来，收盘上涨224点，不过指数两天加起来一度大涨了630点的幅度。今天很多投资朋友都在问了，哇，大盘这么强，两天就涨了500-600点，是不是已经要出现人家所说的 V 型反转，就是一路的向下下杀之后呢，现在一路在这样涨上去了，但是会不会只是个反弹逃命呢？重点，哪些股票反弹真的要逃命，哪些股票要逢低来捡便宜呢？这个部分因为很多人今天都在关心，我们就先来跟大家聊一聊大盘的部分。那还记得年初指数突破18034这个今年新高的时候，宪荣老师当时这个看到很多投顾老师都在跟大家讲不用怕，台股基本面很好，还会继续涨到20000点、25000的时候，都提醒大家真的这么好吗？2022年至少有三大风险，第一个美国要结束量化宽松，第二个中国要进入习三任，资金行情会扭转，两岸关系会有很多变数，重点是技术面在指数突破18034创了历史新高的时候，成交量没过高，指标没过高，都出现了高档背离的现象，所以当时提醒美股的资金行情已经开始扭转，而台股已经出现中期回档危机，风险意识绝对不能少，所以在当时该提醒大家注意风险都有提醒大家要居高思维啊。好，那后来大盘真的出现一波中期回档，一路的下杀跌到最低14000点的时候，那时候哇，台股那个礼拜一3000亿的巨量，单日重挫482点，出现了爆量长黑，然后融资断头卖压当时涌现，一个礼拜就急杀破底，跌了1000点，散户在绝望抛售股票的时候，我说如果你学过宪荣老师技术分析如何掌握指数关键转折，你会在这个指数狂这个爆量长黑，散户绝望性抛售股票的时候，看到大盘一个又一个的底部讯号，所以当时我说技术面上来看，低档的爆量长黑，融资断头卖压涌现，加上年线乖离3000点之后，随时酝酿着一波中期反弹，关键的时间点也跟大家预告，就在7月中旬的台积电法说跟国安基金例会的前后，就有机会出现我们所说的中期反弹了。那后来大盘指数最低杀到13928，果然在7月中旬台积电开完法说之后，国安基金也宣布说这地方本来不进场又要减场之后呢，一波的中期反弹涨了1500点，最高来到15475。那指数涨回到15475，一度还突破季线，大家觉得行情好像这地方没有事了，又可以这地方开始往上买的时候呢，宪荣老师提醒，这时候大盘反弹已经30天，但是没有过前高之下，学过宪荣老师的技术分析会知道，接下来时间结构又要轮到什么空方恐盘了。所以在当时我又特别提醒，尤其台币汇率贬破了30元大关之后，小心外资再度出走，台股反弹结束又要继续的震荡向下拉回，彻底跌破13928都不要意外，这是当时宪荣老师提醒，又要行情反弹结束，又要这个地方风险意识提高了。所以你看到这个地方后来大盘指数狂杀跌破13928，这个都不会太过意外，宪荣老师又再度提醒了。当然上个礼拜指数杀到13200多点下杀破底的时候，消息面利空不断，单周下杀超过800点，恐慌杀盘再现，我们提醒融资这时候单周大减了超过100亿，散户又再度认赔杀出，而在低档这个杀盘取量之下，大盘这个地方5日均量又超过了10日均量，那融资大减，散户认赔杀出，量却这个地方跑出来，谁在买？有大户低档在捡便宜了。加上台币汇率上礼拜一贬到31.9之后，连续4天没有再创高，也暗示着台币止稳之后，外资的提款即将告一个段落。
所以我说当时的台股融资大减，量的趋势转强，台币止稳之下，短线或许还会反复彻底，但是也再度孕育着一波破底之后的反弹又即将出现。所以你看到大盘这个礼拜不涨则已，一涨哇，这个地方两天就涨了600点。目前指数的部分你可以看到今年关键的转折都在宪荣老师的掌握之中。那这是我常常所说的，做股票你要成为操盘高手，记得要用指标抓转折，筹码看人心，价量看未来。当你能够学好技术分析，掌握到指数的关键转折，这是你要成为操盘高手必学的关键密码。你自然在高档的时候知道该居高思维，而低档别人在乱砍股票的时候，你又可以去把握人气我取的机会了。上个礼拜有没有提醒大家，风险意识仍然要有，但是好股票注意人气我取的机会现在也要来临。当然指数现在两天就涨了600点，这地方是不是代表行情会这样一路往上呢？好，先跟大家讲我的看法。那两天急涨630点之后，今天大盘是一个跳空向上的格局，但是要提防一下，明后天可能会拉回来回测一下今天的向上缺口，这是在短线的部分。不过回测完之后呢，后市的关键注意两个，哪两个？第一个仍然是台币汇率，第二个筹码的流向。也就是接下来你看到台币正如我所说的，上礼拜一贬到 31.9 之后没有继续贬势，而这个礼拜更是连续两天加起来回升了足足有三角的幅度。那如果说台币能够顺利的回稳 31.9 大关，不要再破下去，那融资也能够维持在低档，记得那就代表什么？外资的卖压告一个段落，散户还在继续观望，那行情就有可能在怀疑当中拉回过后继续的上涨。我认为这个可能性目前来看还是蛮大，很有机会拉回之后继续往上来做攻击。但是这个地方未来就是继续观察，哪一天如果融资又再度大幅度增加，而台币又开始贬势再起，会涨到哪里我们不预设立场，但是当看到散户又开始追高，外资开始撤退的讯号出现，那个时候就是代表这一波的反弹又要告一个段落，又要继续我们所说的反弹结束，又要震荡向下再来破底都有可能。好，所以目前来看，我会认为这波行情破底翻的走势有机会持续下去，但是要步步为营，继续观察台币汇率跟筹码的流向，这一点先提醒大家。好，当然重点不是在指数，还是提醒现在不同的产业景气好坏会差很大，股价的趋势也大不同，所以很多产业真正景气的寒冬其实都还没有见到的时候，这样的一个产业，这样的一个公司，当未来业绩会下滑，你认为它能够走一个真正的行情多头吗？很难，对不对？所以未来这种股票反弹之后还会破底，甚至你买错报错，赚指数赔价差都有可能，所以记得反弹还是要找卖点。就像今天大盘虽然这个地方盘中涨了300多点，收盘涨个220几点，但是你看很多股票已经开始反手下杀破底，继续的往下，所以提醒大家，接下来不是说指数会涨就好，买错报错都有可能赚指数赔价差，但是重点在于你能够去找到需求持续向上走强的，包括我说的电动车、数据中心等等，这都是有机会创新高。所以对大资金做波段的投资朋友来讲，我会提醒，这里的重点不是指数会涨到哪里，而是如果你的手上的股票在这里未来景气寒冬还没有见到，业绩还会向下，记得要汰弱择强，而精选产业向上业绩成长的精选潜力股，做好汰弱择强才能够去反败为胜，这才是我们接下来要去锁定的重点。好，就像之前我们推荐大家，当晶圆厂这个大资本支出大增之下，相关设备材料这个订单持续增加的一个上品业绩创新高，启动重涨动能，法人也在低档卡位布局，能够去找到这样的股票，大盘八月份一个反弹上去，哇，股价我们260元以下布局，大涨到396，我们360以上来做卖出，10张有人卖个10张，就是百万入袋了。对不对？那包括了之前7月份我们推荐大家 VIP 波段潜力股的台达电，我们说这是电动车关键材料大厂里面的龙头指标，
好，在电动车的一个这个需求大幅度成长，车用产品业绩进入起飞期，营收创新高，启动成长动能，法人也在卡位布局之下，我们当时买进波段持有在242元以下，对不对？买完之后，好，这地方一波先涨到275，后来大盘你看到下杀在破低了，可它股价拉回都还守住在重要的均线之上，趋势还是往上。而现在指数哇破底之后反弹个2天而已，其实还是非常低的位置。可是你看到大指数还是在这里破底反弹而已，它守住了半年线，站上季线，收盘今天 269.5， 也就是再涨个1-2天，随时又有机会再创新高上去。那当时242以下买进的，你觉得哇指数破底了，可是你看到买个10张，现在很多人还是赚个20几万啊。那不止台达电，包括上个礼拜最新推荐的 VIP 波段潜力股，这一档电动车这个高功率电池大厂4931的新生力，我们也说受惠于数据资料中心还有电动车市场的需求大幅成长，成功斩获大订单之后营收创了历史新高，启动成长动能，大户也在当时发现到拉回时在做进场卡位布局，我们也建议会员朋友当时38元以下，9月27号来做买分批买进的动作。那昨天股价更是一口气拉到涨停板45.8，重点不是涨停，因为跌升反弹很多也是会涨停啊，可是投资朋友还是套牢在里面。重点是你看它股价已经领先大盘，不但涨停板还创了波段新高，38元以下买进，现在是不是通通都在赚钱？所以接下来的行情我们就是要寻找这种精选产业向上业绩成长的精选潜力股，对大资金波段的投资朋友，记得这个阶段持股做好太弱则强，你才能够真正的反败为胜。好，有大资金波段需求的这里记号。当然对小资族来讲，我仍然叮咛大家，那由于现在的盘势虽然技术面有机会做中期反弹，但是在 FED 暴力升息，还有这厂商都还在调整库存，未来明后年有很多产业很多公司在产能扩充竞赛之下供给大幅度增加，供过于求的疑虑，因此未来的业绩都还是有继续下滑的疑虑。这样的状况之下，你说技术性反弹有，但是呢很多股票可能都还是会继续破底啊，那怎么办呢？所以我会提醒大家，虽然指数有机会出现破底翻的行情，但是仍然要步步为营之下，对小资族来讲，我会建议大家最好的操作策略仍然是跟着我们采取我所说的快打当冲作战计划，盘中满手赚了就走，盘后空手，让你高枕无忧的操作策略。因为当你盘中满手的时候，有赚钱机会可以努力把握，但是有赚没赚，盘后都保持空手，这样是不是就能够让大家这地方用最小的风险，不敢说没有风险，但是帮你把风险降到最低，又能够稳扎稳打之下来掌握赚钱机会。好，当然我们也再三强调，做当冲绝对不是闭眼睛哇看到涨就追高，看到跌就杀低，更不是这地方每天在那边看谁哪一单股票大单急拉就赶快追赶快抢，行情好运气好，或许你这样过去这样操作多少有赚一点，但是你发现只要行情进入整理，你还在那边习惯看到大单敲进股价急拉就追高，常常一追就套一追就套，然后到最后又不懂得控制风险，常常赚都赚小钱赔都赔大钱，你是不是也都是这样呢？那如果是这样的状况的话，各位投资朋友，我会提醒，当冲不是每天闭眼睛追高杀低，而是像我们每天按照专业 SOP， 第一步观察盘势决定多空，第二步找到符合条件的个股，第三步确认转折才果断出手，最重要的是遵守纪律理性操作。所以有攻击机会我们做短多先买，但是整理盘我们做短空先卖。那今天的盘势呢，好像今天10月5号，每天第一步第一通指令，我们帮大家观察盘势决定多空，提到美股礼拜二连续2天大涨，但是也注意到一点，小 Nasdaq 期指今天早盘回跌了50多点咯。好，那台股指数跳空开高，马上急拉超过了200点，将近250点左右，首盘是个多方量没错，预估量2500亿上下，但是也发现期指的今天涨幅比现货来的小，所以我研判指数的部分开高之后高档震荡，会有上冲下洗的走势，下半场有可能会再度的拉回。好，这样的状况你看到股价指数大涨上去去追高，其实风险是会蛮大的。
好，所以在今天一直观察到十点多，由于这两天的盘势一下跳空来，一下跳空去的，都出现常常出现我们所说的非理性的上冲下洗这样的状况，买卖点比较难掌握，贸然的出手都容易形成多空双杀盘。像今天，指数你看到这地方跳空大涨，你去空，当然盘中很容易拉上去就被停损，不适合。但是你看涨了两三百点去追高，很多股票你看出量拉高，你去追，一追下半场又杀下来，也是赔钱啊。这就我所说的多空双杀盘，这种状况其实是不适合造进。我会建议会员朋友当冲作战，休兵一下，等看准目标，再帮大家掌握赚钱机会。这是我们操作的原则，坚持不拿会员朋友的血汗钱去赌博。当然，很多投资朋友、很多投顾老师都说：“宪荣啊，你这样太保守了。好，你要当投顾老师，在电视上解盘是要花节目费的，就是要收会员啊。要收会员，应该就是要多报几档股票，没关系嘛。反正多报个几档，有中的就拿出来表演，赚钱就拿出来讲啦，就可以收会员啦。啊，万一赔钱就不要说，就藏起来就好嘛，这样才好收会员啦。当然，我知道很多投顾老师。”为了多收一点会员，多做一点业绩，就是这样，每天报一大堆的股票，叫会员去设飞镖，对不对？啊，有赚钱就拿出来讲，赔钱的都不说，甚至会把会员分成了 N 组，每组会员股票都不一样，永远有一组股票今天涨停板，有没有那组会员不知道，怎么永远你参加的就不是电视上表演的那一只涨停板的会员呢？你是不是都遇过这样的老师？到最后他们收了一堆会员，赚了一堆的会费，但是却可能害了投资朋友，这样可以吗？好，别人怎么做，当然我们管不着。但是对宪荣老师来讲，我一直强调，我成立极品操盘团队，就是希望在市场上立下一个标杆，让大家知道什么叫专业，什么叫用心，重点是有诚信的操盘服务。所以对我，好，我一直强调，保护会员朋友永远是我操作的第一要务，要帮助会员朋友真正的能够将获利放进口袋，则是我们永远不变的使命跟责任。所以为了达到这样的使命跟责任，宪荣老师强调，我们坚持不拿会员朋友的血汗钱去赌博，看准了目标才要来做出手，赚钱才能长长久久。所以今天没有好的机会，我们也宁可休兵，不然今天指数涨两百多三百点，你去追高，下半场也是赔钱居多啊，对不对？可是当我们看准目标，好，当像上个月发现这个元宇宙概念股的威盛大户前一天锁涨停，隔天拉高反手出货，转弱讯号出来，我们短空先卖后买，好，这个那一天一口气卖在 93.2 打下来翻黑 89.2 买回四块加差100万额度，操作个12张左右，那一天一口气加薪日领48,000，有这样的机会我们就来把握，牢牢的掌握在手中。不止威盛这样赚，对不对？金星科卖在414/402以下买回，一口气12块价差，百万额度操作三张，一天加薪日领36,000，又赚起来了。有这样的机会，我们就来出手把握。好，上个礼拜南电200元短空，收最低193，我们196买回，四块价差，百万额度操作六张，一天加薪日领24,000。有这样的机会，我们就来把握。就是这样的原则，看准机会才来做出手。绝不盲目的追高杀低，就是这样的原则之下。好，我们不是天天出手，但是虽然不能保证大家稳赚不赔，你看到八月份单冲战绩12胜3负3和，有赚没赚我每一笔都诚实报告，重点是胜率达到80%，单月累积报酬率盈亏相抵就高达 14%。 九月份上个月这个地方9胜2负3和，好，胜率再度超过80%以上，重点是每一笔我们诚实报告给大家看，盈亏相抵之后，单月累计报酬率再度高达 16%， 也就是投资朋友假设每天用百万额度操作，一个月下来，啊，这地方赚的扣掉赔的之后，月入加薪个100,000以上，不是不可能梦想。我们会继续努力，啊，继续带给大家最专业、用心、有诚信的操盘服务。再强调一次，我们不能保证大家天天都赚钱，但是给你别人没有这四大保证。第一个就是跟准做当冲，当天进一定当天出。第二个，每天最多两档当冲股给你，好，我们找最有把握的股票来做操作就好，没有好的机会我们也宁可休兵。第三个保证，每个会员收到的当冲股都会是相同股票。第四个保证，如果节目当中秀的当冲股跟会员收到不一样，老师当场赔偿100万，而且永远退出股市。就是这样给大家100%的人格诚信保证给你，持续用最高标准给要求自己，坚持不说谎不骗人，诚实报告每一笔操作。
如果投资朋友认同宪荣老师这样的操作理念，那接下来的行情，不管你是大资金，需要持股汰弱则强，跟着我们精选像台达电、像新生力、像上平价产业向上、业绩成长的精选潜力股做波段布局，还是小资族想利用当冲稳扎稳打多创造一份收入，现在加入都还是有不错的优惠提供给大家。广告时间就欢迎来跟我们做联络，休息一下，第二阶段马上再回来。股极品操盘团队由康老师亲自带领，专业用心重诚信，提供给您最用心的解盘分析，最前瞻的产业观点。参与专线02-2781-09092781-0909。运达投顾高老师极品操盘团队入会专线02-2781-09092781-0909，限时来电入会，让您轻松享有最专业的操盘服务。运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专业、智慧、经验、负责，用最严谨的态度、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运达投顾真心照顾，02-2781-09092781-0909。大家好，欢迎回到第二阶段的节目现场。再提醒大家一次，当台北股市现在大盘有机会持续我们所说的破底翻行情，但是不要忘了仍然要步步为营。对小资族来讲，想利用最小的风险掌握赚钱机会，那么盘中满手盘后空手的快打当冲作战仍然依旧是大家最好的选择。那么我们在八月份累积当冲战绩12胜3负3和，胜率超过80%，九月份再度这个9胜2负3和之下，连续两个月胜率超过80%以上。重点是每笔我们诚实报告给大家看，盈亏相抵，赚的扣掉赔的之后，累计报酬率再度超过了 16%， 也就是只要方法正确，你看到百万额度操作，一个月帮自己加薪个10万以上，不是不可能梦想。我们会继续努力帮助大家，采取盘中满手盘后空手的快打当冲作战。小资族的投资朋友，欢迎大家跟上脚步。那对大资金的投资朋友，仍然提醒，现在不同产业景气好坏会差很大，股价趋势也大不同，很多产业未来向下走势还没有结束的时候，反弹记得找卖点，买错报错都有可能会赚指数赔价差。而我们需求继续走强的电动车数据中心，这栋股票才有机会创新高。所以对大资金的朋友，有波段需求的，记得这里持股汰弱则强，才有机会反败为胜。我们会帮大家精选产业向上、业绩成长的精选潜力股，像上次这个大盘反弹1500点，我们的上品260元以下买进，360元来做卖出，十卖个10张，已经有人百万入袋，这样才能够帮大家真正的反败为胜。而在接下来，我们会继续观察，除了上品之外，包括最新推荐4931的新胜力这档电动车以及这个工业用电池的储能系统大厂，现在也受惠于数据资料中心电动车市场需求大幅成长之下，成功的斩获大订单，半年报不但转亏为盈，八月营收更一口气创了历史新高，启动了成长动能，大户进场卡位布局。我们也在上个礼拜建议会员朋友买进波段持有在38元以下，昨天已经拉上涨停，创了波段新高。当然急涨不追高，要买记得也是拉回找买点。而宪荣老师也在继续观察正在陆续公布的九月营收，有谁业绩也同样启动成长动能，重点是低档有大户进货转强讯号，我们又准备买在起涨点，有好的标的，欢迎大家跟上脚步。那现在不管是小资族想利用快打当冲多创造一份收入，多加一份薪水，还是大资金的投资朋友有波段需求规划，需要宪荣老师帮你做好持股汰弱则强，现在来找我们，都有不错的优惠提供给大家。
凡事认同宪荣老师操作理念，认同宪荣老师这样每天坚持不说谎不骗人，诚实报告每一笔操作的，都欢迎指名加入由我宪荣老师亲自带领的极品操盘团队，让我们一起来征服股海，共创双赢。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